台北富人区的贵妇百货有一家享宾集团的自助餐吃到饱，让你享受干贝自由，各种高级和食料理，还有丰富的酒水，这体验也太爽了啦！大家好，我是透东。我们现在来到台北这里了啦。然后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在天母的大叶高岛屋。你各位啊，今天我们来到天母这边是为了要体验天母的续集。不过在这之前啊，我相信你各位啊，应该都有看过其他人的分享跟介绍了。当然，我们经过一段时间再过来这边体验看看呐，我们再来看看感觉会是如何啦，好不好？那我们一起进去用餐吧 ，Go！OK 啊，各位，我们现在已经就座了。只不过我刚好先去看一下环境啊，我就觉得说，他今天这边的格局啊，比他信义区那间好太多了。虽然说来到这边没有办法向人家炫耀说什么绝美夜景啊，或者说信义区的纸醉金迷的生活什么的，但是我来到这边就是吃个舒服。不过 OK 啦，那等一下我们就去拿点东西回来吃吧。哇，牛舌、白虾。冷席啊，花蟹、雪蟹脚。你好，请给我3份干贝，谢谢。师傅你好，请给我4份海胆干贝，然后2份葱花鲔鱼。谢谢。你好，这调酒请给我各1杯，谢谢。OK 啊，各位，那我们第一回合啊，就拿了许多的干贝回来吃了。
那我们在用生鱼片开胃之前呢、我们先把我们生鱼片好朋友瓦萨比酱油给准备好了。这是好顶的花米啊！我们能在大台北这个地方吃到如此绵密又新鲜的生鱼片呢，我觉得真的是非常的棒。尾鱼，哇，青干。吃到如此好吃的沙西米，我们应该用这个调酒敬各位了。哇哇！炙烧尾鱼，虽然我是觉得说刚刚东港尾鱼啊，它吃起来比较鲜甜啊。只不过它这个炙烧尾鱼，它表面焦香的香气啊，也添增了不一样的风味啊。接下来是生鱼片大魔王鲑鱼啊，海胆干贝手卷。你有看到吗？它这个干贝切成汉堡模样，然后中间夹着海胆，两个精华混合在一起，一次送进口中的感觉，真的是很棒哎！让我们让大海在我们嘴巴里爆炸吧！我们再来喝一杯，洗一下嘴巴了。葱花尾鱼首选。还记得上次我们在延吉街吃到的葱花尾鱼啊？我们吃一份冻饭要多少钱吗？可今天来到这边，全部都吃到饱了。牛舌，还有刚刚我在冷盘区，我看到他们有这种大牡蛎啊，它看起来应该是有全熟的感觉了。对啊，这样就对了。一个好吃牡蛎对我来说，它的要件就是要新鲜又肥美，而且要全熟。我觉得续集这样做就对了啦。虽然它这边干贝一次只拿3颗而已，不过我就觉得说它所提供的量是足够的话，我们多排几次，一样可以体验到干贝自由了。我们赶快喝一口酒压压惊啊！那我们这是用干贝配比目鱼啊。
这应该是焗烤鲑鱼吗？浓郁的奶橘味配上焗烤，还有新鲜的海鲜，我还是第一次在续集吃到这道料理，没想到它如此的罪恶，如此的好吃啊！大炒虾。雪场蟹脚，我们前面吃了许多好吃的海鲜，但是这个雪蟹脚它还是有它的魅力，会让你想要一直接着一直吃啊。冷盘白虾，那最后我们再用这杯调酒敬各位啦。OK 啊，各位，那我们吃完第一回合所有的料理啊，那等一下我们就去拿下一回合料理，我来吃吧。你好，请给我蛤蜊汤，还有帝王蟹汤。谢谢。请给我一份汤泡饭。谢谢。你好，请给我各一份。谢谢。请给我海胆干贝4份。谢谢。鸡煮鲍鱼、金续鲑鱼卷。请给我3个干贝。谢谢。哇，鳗鱼串满满的哎！哦，哇，赞！香鱼，请给我4种调酒各1杯。好，谢谢你。OK 啊，各位，那我们这回合哦，就拿了一些想要吃的东西回来了啦。我就觉得说，自从我们上次从高雄吃完回来之后啊，然后又在台北吃到也就已，可是我们回头又吃到天母的续集之后，我会觉得这个续集给我们感觉比较亲民，而且时间也比较长啊，这真的是干贝自由。海胆干贝汉堡，
哇！各位没有想到说今天在 Camp 的续集，它的鳗鱼串竟然多到没有人去拿耶！我们上次在野旧鱼不敢拿那么多，但今天来到这边，我们就放心的拿起来了。那我们继续干贝下起来。接下来是大蛤蜊汤。这比起我们上次在86有吃到蛤蜊汤来说，我觉得这个蛤蜊好吃多了。蛤蜊不用说要多大多大，反而是说大小刚好，而且新鲜，这样就好了。谢谢。我以为他今天这个香鱼啊，有可能有爆弹啊，结果打开的时候什么都没有啊。不过也 OK 啦。你拿起个 OK。还记得我们之前吃了2次续集啊，好像都还没有吃到龙虾泡饭呢。这次我们终于有拿了啦。奇怪，它这个汤怎么喝起来有股非常浓厚的番茄味啊？我会觉得说它这个味道跟龙虾搭配起来啊，反而有一种过于突兀的感觉啊。很奇怪。这块剥的真漂亮啊！炉烤牛排，续集炉烤牛排，它虽然没有比上次在 A 九的那一次那么的高级啊，但起码它吃起来是软嫩的，不会让你觉得不舒服啊。那这时候我们就用这个调酒敬你们啊！烤乐排，帝王蟹味噌汤，我还是第一次在它味噌汤里面吃到这种豆皮耶。我们在这种高价奢华餐厅可以吃到如此朴实的食材，我觉得这个还蛮特别的。鲑鱼卷。它这个面卷呢、它整个都已经放到说又干又硬了，我就觉得说这个口感吃起来还蛮不舒服的。鸡煮鲍鱼，
OK 啊，各位，那我们吃完第2回合所有的食材了，那等一下我们就去拿点东西回来吃吧。师傅你好，请给我各1份。谢谢。你可以全部都带走，可以全部带走。可以啊，哦，好啊，谢谢谢谢。哇，够吗？不过我再接。没关系，可以可以，谢谢谢谢谢谢。哇，可以自由来。哇哦，碎碎碎碎碎碎碎。哎，好，好好好好好好，谢谢谢谢谢谢。鲍鱼米果糖新羊哦，炸鲍鱼，一定要吃的炸虾。蒜奶扇贝，我第一次在续集看到这个菜色。请给我2杯啤酒，还有红白酒各1杯。好，谢谢。只不过我们这回合我们就拿一些想要吃的东西，应该也差不多了。我想要留多一点时间去吃甜点呢。不过这回合我们就用这个美好金黄色敬各位了。我们先用炙烧寿司吃起来。接下来换和牛的，我们刚刚前面2回合吃到醋饭，跟这回合比起来说，它这回合的感觉缺少了一些水分啊，吃起来有一点干硬干硬的。但是平常我们就是比较喜欢吃这种比较干或者说比较硬的饭或面啊，所以对我来说这反而是刚刚好的。接下来吃炙烧鲑鱼，我们刚才咀嚼鲑鱼的时候，它的鱼油在我嘴巴里爆炸开来，这个感觉好油哦！天哪！炸虾吃起来，炸鲍鱼，我们上次在4200那一家，我们有吃到炸鲍鱼哦。可是我上次觉得说它可能是没有什么特别调味，所以吃起来感觉还好。它之间奶油续集啊，它不只是鲍鱼新鲜，它还有额外做了美乃滋啊，或者说辣粉等等的调味。我觉得整体吃起来的味道啊，比上次吃到的还要好很多。第5块不？我们上面拿起来的时候，它还在滴油哎。如果你想要体验什么叫油到爆炸的口感，
吃这个就知道我的感觉了。哎，说真的，它这个东西真的是有点油过头了啦。好像我们这次只有拿4颗而已啊。OK 啊，各位，那我们吃完第3回所有的东西啊，那我们等下也差不多该去拿点甜点回来吃的啦。太油了。哎，你好，请给我各1份。你说这一柜吗？哎，这2柜都各1份。哎，谢谢。抹茶、芝麻。OK 啊，各位，那我们这回合哦，就跟他拿他冰柜里所有的点心呢。还有每次吃到祥冰集团呢，我最期待就是他们自己做的这种意式冰淇淋啊，我还蛮喜欢的啦。那这时候应该用这个红酒敬各位了。莓果蛋糕，这蛋糕吃起来酸爽酸爽的。可丽露，巧克力塔，它这巧克力可可味非常浓郁，它比起其他的点心来说，它的味道十分的鲜明啊，我觉得这个很好吃哎。然后它这个奶油的，它上面竟然是奶酪哎。奶油夹心饼干，起司蛋糕，巧克力，果冻，强烈的洋菜感搭配酸梅的调味，我会觉得说这吃起来还蛮特别的。没有想到它这件是黑糖铜锣烧哎，兔子点心，它这点心里面包的是满满的芝麻馅呢。我觉得说，如果你是喜欢吃芝麻的人呢，吃到它，哦，你会很满意的啦。OK 啊，各位，那我们吃完所有甜点了啊，那等一下我们就到外面做结尾吧。OK 啊，各位，我们现在已经来到外面了，只不过我们今天是补拍结尾了。因为我们昨天从天母这样来回啊，哦，我真的是回到家受不了了，
所以我们今天这里跟各位补做的是结尾了，好不好？我们一个人在平日的晚餐场用餐费用是1859元。只不过因为我们有先线上定位了，所以他会预收500元定金，所以我们结账的时候还是直接扣掉了。他自从有这种新的定位政策后啊，我就觉得说这样子续集我们想要吃，真的就比较好订到位置啊。要不然他当初那样子，哇，那个可能12点一过啊，不用1分钟，所有的线上位就满了。那个时候真的是一位难求啊。但是像我们这次来到天母这里啊，这次体验就跟上次高雄差不多，就是说你想吃什么，他们大多都可以满足你啊。所以我是觉得说这真的是还蛮不错的。但是如果有人跟我说今天要我们再花1859元回来吃的话，我 OK 吗？这虽然说比起 A 就椅，它的价格可能低了许多，超过一半了。但我是觉得说，如果要我们再从让基隆往返天母的话，我真的受不了了。没炸力啊！虽然这几间分店啊，它们的价钱相同，而且整体的菜式还有表现也是大致相同啊，但是我是觉得说天母店啊，它的路线规划是非常的棒啊。它可能累积了可能信义区啊，还有高雄的经验之后，然后回头在台北天母这边开啊，它整体动线都变得非常好了。只不过可惜的是，它就离我们基隆这边太远了，交通不方便啊。除非我们要自己开车或骑车去。但是说这样又不能喝酒了，你吃到这种美食不喝酒，你不会觉得少一味吗？好不好？来，各位看到这边有什么推荐吃到饱餐厅，欢迎留言告诉我，我看到就去回复啦。那如果喜欢影片的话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也欢迎加入频道会员，或者超级感谢各位支持我们哦。那我们就下个影片见啦，拜拜。